终结五连败，戴资颖终于挑落了世界第一的山口茜。这是一场不可思议的比赛。由于这个五一期间休假，这次亚锦赛的半决赛和决赛没能和球迷们分享，现在再来重温下戴资颖第三次亚锦赛夺冠之旅。首先是这场与山口茜的半决赛，这是两人的第22次交手，算是老对手了。自从2019年新加坡公开赛之后，戴资颖已经五连败给山口茜了，这次能够终结连败，我们看看戴资颖究竟赢在哪。但是已经晚了，他觉得判断失误了，打了一个变化啊，这时候双方战成了13-10，戴资颖还领先三分，占据着场上的主动。我咬得住，不会轻易把比分拉开。第二就是，如果说对方这个出球没有刚才威胁那么大的时候，他马上去抓反击的这一盘能力非常强。行，对角，再给底线。戴资颖不断地在调动山口茜，迫使山口茜回球不到位，小戴重杀得手。这一侧其实是有一点点顺风啊，嗯，在画面下侧的选手出对面，山口茜打得有些着急了，不断地出现失误，戴资颖连得8分拉开比分。他和安行的比赛在前两局是战成了1-1。那么喜欢羽毛球的朋友们呢，也可以来加入到我们。好球，一个假动作骗过山口茜，比分来到19-11，第一局没有悬念了。这俩谁出球不到位？回球下网，戴资颖轻松地拿下了第一局。第一局的比赛，小戴打得比较主动，通过控球压制住了山口茜。继续来看看第二局。出界了，第二局的比分来到14-10，山口茜领先四分，场上的局面小戴有些被动。但是反而现在戴资颖选择几个直线的突击效果会更好。其实高手的对战就是在这些细节方面的斗智斗勇。这个位置双方多次出现判断失误，其实都是没有出界。山口茜的连续两个失误让戴资颖迅速的拉近比分，两人的分差只差一分了。其实这网面反而自己非常被动。再次给大家解释一下啊，大家特别想看2号场地陈宇飞的比赛行的即时比分，大家可以看现在这个场景啊，全景的时候可以看右上角，就是隔壁场地的计分牌啊，现在是8-9，陈宇飞还暂时落后一分，决胜局。是的，大家也可以到我们的优。对，这失误都那么多啊，成为双方的重灾区了，尤其是画面下方的这个头顶区的位置。一会儿姐俩商量一下，咱俩都不打头顶啊。往前的扑杀，往前球还是小戴更加的细腻。也可惜啊，如果拿不下来的话，戴资颖的失误真的是太多了。反手勾对角拿下最后一分，21-16，山口茜追回了一局。让我们一起再看一下决定胜负的第三局。保护了啊。
杀球下网，比分来到7-1，小戴抢到一个不错的开局。没有必要说非要追求太高的攻击的质量哈、要把球打下来，保持连贯。其实看着这也都是打满了3局才来到今天的半决赛，对，非常艰苦。其实包括陈宇飞对马斯塔，他之前的一场比赛是输给马斯塔了，哎，最近的一场，那么昨天是复仇。又出界了，目前山口欠所得分大多数都是戴资颖的失误。然后呢，二号场地的直播信号是因为赛事方没有提供啊，不是说我们不选择转，这个要请大家理解啊。如果大家对这的能力在这儿，好球！11-9，戴资颖领先2分进入下半局，下半局双方要交换场地。隔壁场地看这个画面的比分牌啊，结束了。那陈宇飞在决胜局是19-21。对到了决胜局，这样的话是安喜盈进入下半局开始，戴资颖开始不断的调动山口茜，鏖战3局，双方的都有不少的消耗，现在也是意志力的比拼。现在开始大范围调动戴资颖了，出界主动球出界，所以山口茜应该也是发现了这一点啊，现在山口茜也不着急进攻，就是大范围的扯开啊，去消耗戴资颖。小心小心，踉跄了一下。其实这个腿软比较累的时候，挺容易受伤的啊。对，受伤的重要原因之一。哎呀。戴资颖打四方球，不断的消耗山口茜的体能，只可惜小戴的体能也到了极限。具体可以参考周天成啊，周天成那是表演能力比较强。这几个球都是没有跑到那位，靠着后仰和手腕。现在戴资颖这个出手也收着了啊，劈对角的落点没有刚才劈的那么狠了。也是在体能下降的情况下，先保证一下自己的成功率。对，减少失误。哎呀，都是单打单局。美军拿下都不容易，包括对新度的安行那场比赛啊，是上来先输了一场。对。我有时候有个拼呢。好球！戴资颖调动的山口茜全场飞奔，20-15，戴资颖拿到了赛点。这个在机会面前啊，这是戴资颖体现了一个老将。21-15，戴资颖拿下了3局，大比分2-1拿下了这场比赛。纵观整场比赛，小戴的处理球比山口茜更加的合理，同时也减少了无谓的失误。最后就是意志力的比拼，小戴坚持到了最后。这场球小戴赢得丝毫不侥幸。球迷朋友们，你们怎么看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